这个鞋子。公爵是二公，好，全部都对。啊、后面呢？二公什么？哦、四个字啊，日本人的名啊。二公什么？什么军？然后什么杯？什么快啦？现在没有啊，我们刚去的话，你家军职。公爵士，他是那个意思。哎、欸，他的阶级就是公爵士。公爵士叫二公英雄。哦、二公英雄，二公英雄，二公英雄军军之杯嘛，军之杯。这个二公英雄就是他们日本那个，就是一个测量式啊。哦，然后呢，为什么要设一个杯在这边呢？是因为他因为准备做替流行爱测量嘛。他测量的时候啊，哈，他不幸被那个倒下来的树压死，被死，所以呢，和和是太阳。哦，加和和是太阳，就是迄个青山和和，哎，青山和和，就纪念他还没死的时候就纪念他，然后呢，他还没死的时候就来纪念这个，他等他死了要纪念他，然后呢，和和是太阳就帮他写一个碑文嘛，哎，二公英雄嘛，这一位，哦，测量二万平，哦，所二公人砍巨树忽然而倒，均不及毙。损命而没，年三十有七十，哇，三十七岁呢。明治四十五年一月八日，一月八日也、哦、在阿里山，他在阿里山仅十月十月不幸，哦，然后呢就帮他在这边不幸机智入地哦。哎，啊，像这个碑都是没不到喜，这个都是花岗岩啊，啊，日本人日本载来。在然后呢？好，重点来了。那做安呢？那做安呢？哦，奇怪啊！不是耶，不是伊伊安呢？伊本来是细细哈，方方正正安尼起。哦。那为什么上面这边会转？这最转那个吗？921啊！921摇，然后它哇啊，就移动了，是倒下来。没有没有，它位移位，上面位。真的应该是正正，这个有点像楼梯这样上去。厉害，这一关来喝啊！哎呀，这一关来喝啊！都有。哦，所以是他去的，伊是他去，我就感觉足奇怪，这个好像被人家移动过啊。我第一眼，位移啊，他不可能是这样，你咧做的时阵无可能这样，那要做安尼一定有他的典故。啊，伊这加多啊，迄个剃头要三角线要写二万平步道嘛，啊，你要起点，你要几百，啊，几百进来再写几零出去，啊，几百就是看三个碑，这边有一个，这是最后一个啊。有三个碑啊，我只有看过两个碑啊。啊，其中一个在前面是迄、那个，迄、嗯、个叫做什么人啊？近藤雄之助啦。哎。哦，近藤就是工程师嘛，啊，都在试车的是兵车啊。哦，试车的是兵车。啊，迄、那个纪念碑曾经被921的时候震垮下来，啊，后来林务局要把它立回去。然后第三个碑就很难。第三个碑啊，哈、哦，也不是碑。第三个碑都在底下三角线，你们几百的看得到。哎。南无。阿弥陀佛，这边一个大石头，写南无阿弥陀佛。哎、啊，还写咱家里写，可能就是说这里呀、啊、哈，到处都是树林，哎、嗯，妖魔来镇压呢。正式房子。哎，啊，所以进来这就是惊这片，啊，惊惊就安家出来。有，这有可能。那块石头很重。无一些，很。这个没得，没得，表示这个正在这里。